一具发动机能产生56000磅的动力，4具共224000磅的发动机动力，就能带动波音747 872000磅的机身。在这么大的推力之下，最怕的就是因外物侵入而导致的损坏，也就是俗称的 FOD。因为外物的入侵不仅会造成零件的损坏，更容易影响飞行时的安全。而发动机的叶片就是属于容易被外物破坏的高价零件。透过内视镜检查及整具发动机的拆检，任何损伤都将无所遁形。那些看似微小的问题，都有可能成为影响飞行安全的重要关键。每一日，超过2300名专业的修护人员、品保人员以及后勤行政人员，用心为着每一架飞机做高品质的全面维护工作。当飞机执行定期检修、更换发动机、零附件维修等工作，每一个拆解及组装的动作都需要极缜密、细心地依规范执行。即便只是一个螺丝，都有可能影响到上百位乘客的生命安全。经过各阶段严密的检视及测试之后，飞机才会签署放飞。对许多旅客来说，每一趟飞行都代表着一个过程，代表着一个希望。对我们来说，提供舒适可靠的环境，让安心陪伴着每一个旅客，是我们的责任。This is what we do. This is what we hold on to. Our mission. EMO.